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拜访澳洲的一个农场。这个农场占地有200多亩，在澳洲呢算是一个比较小型的农场。养的牛呢有100-200头，这些牛由小 baby 长成青壮年以后会卖给更大的农场。这些大农场中有一些是有屠宰场的，经过2次加工以后，牛肉销往全世界各个国家。有一些呢是销往当地的各大超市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些牛都是母牛，有一些已经有了小 baby， 还有一些是属于青少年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多牛的时候，心里面还是有一些紧张的。当他们看到有人过来，会比较兴奋和好奇，因为他们想知道你要干什么，他们希望有人开门给他们放风。所以不用担心，你只要轻轻走过去，温柔地拍打它们，大多数的它们还是比较温顺的。一般它们的耳朵上会有标签，然后牛屁股上也会有一个就是烫的那个它们的 logo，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蓝色的标签在牛耳朵上面，就告诉你这是哪家的牛。我觉得大多数的牛这一生呢过得还是比较舒服的，他们从出生开始基本上呢就是睡了吃，吃了睡，直到最后他们被拉进屠宰场的那一刻，然后1秒钟解决问题。所以在他们死前呢，这一生过得还是比较惬意的。大家能看见这个超大的蜘蛛吗？这个树是咖啡豆，这些豆长成熟以后把它晒干，里面那个芯就是现磨咖啡的咖啡豆。现在这个树是桑葚，这个桑葚好大呀，也算是有机的吧，就是特别的甜美。然后地上也有很多掉落的很大的桑葚。这个是柑橘树，这个是木瓜树，我第一次看到木瓜长在树上。现在地上掉落的这些是成熟的杨桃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杨桃树，树上还有一些青色的杨桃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很多人爱的牛油果，然后牛油果树就是长这样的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牛油果树。然后这些果子呢还是比较青色的，有一些大的成熟的果子在上面，我拍不到。这些全是有机的，上面有虫洞洞蝴蝶，然后可以拌沙拉，所有的一切都是采自园子里。这个小园子是主人开辟出来种植水果和蔬菜的。想想如果自家的水果和蔬菜都是出自自己的双手，还是很惬意的吧。哦，对了，还有鸡舍，这个里面还有鸭子，有乌骨鸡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品种，长得都是非常的大。我们看了一圈牛以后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回去了。不过我刚刚在路上看到了一只刚出生的小牛死了，大概死了有1-2天了吧，不过我没有拍到这个画面，还是蛮可惜的。现在看到的这一片甜甘蔗地，基本上就是这个农场的分界线了。然后另外一边，这一边呢，就是这个农场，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处在一块高地上。轰吹啊吹我的脸，可以听得出来这个轰声。我们现在就站在农场的这块高地上面向下俯瞰。这种田园生活你喜欢吗？农场的主人告诉我，并不是一年四季都像这样雨水充沛，草长得旺盛，也有一些时候呢是比较干旱的时候。
这个小水塘最深的地方有9米，狗狗比较享受在里面游泳。Hello, big boo. 哈哈。这只行动有些迟缓的狗已经很老了，如果按人的年纪，它有80几岁了。它是这只狗狗的妈妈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地方是给牛耳朵和牛屁股打上标签的地方，然后每一头牛都排好队，通过这个关卡的时候，啪一下打在屁股上的那个标签，还有在耳朵上面也钉一个标签。耳朵上面，那种标签，打那个标签在耳朵上面的。我们刚刚看过了母牛，现在来看公牛。现在这些牛呢，都是一些小牛，然后整个农场有2只公牛，这2只公牛是完全被隔离在其他的牛之外的，因为公牛比较易怒嘛，所以就是把它们分开，防止它们打架。最后一天早晨，和整个大果园说再见啦！很漂亮的。我们现在走了